喂，老公，我还要忙很久才能回去，你在干嘛呢？我准备洗澡呢，一会儿就睡了。老公，你不要太累啊。妈咪，我好想你啊。妈咪也非常想你啊。干爸呢？我在这儿。送你的。干爸呢？我在这儿。送你的。学长还是这么浪漫呢。你怎么回来了呀？你不是说洗澡休息吗？然后在外面宾馆休息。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挺会装的嘛。你弄疼我了。你别忘了，你是我的妻子，不要在外面勾三搭四。你也别忘了，我只是你的协议妻子。没有哪个女人敢给我戴绿帽子，你是第一个。你和那个男人我都不会放过。你就这么不信任我？配吗？你说过会尊重我的。你说过不会骗我的。我骗你什么了？今天晚上你去酒店见什么人了？说。我可以解释的。